我们都结婚10多年了，其实生活中有很多小摩擦，都是在所难免的。其实很多家务他都做不好，我也一直没说什么。但是我们在孩子教育的问题上分歧很大。我其实不太认可他教育孩子的方法，有时候我说他，他还觉得我说错了。因为现在我们工作都比较忙，孩子跟老人住，我有时候说孩子，他还说我不对，我觉得这样对孩子特别的不好。他现在特别想把孩子接回来跟我们生活，我觉得没那个必要，但是他非常的坚持。孩子的事情必须要解决，他也必须要听我的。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翁先生34岁，来自四川销售，来有请翁先生。宋女士32岁，来自四川个体，有请宋女士，有请。欢迎两位哈，结婚几年12年了。啊，有孩子吗？有。几个呀2个。男孩女孩？一样一个。结婚12年，感情好吗？我们结婚10多年了嘛，我觉得生活上也有些小摩擦，最主要是我们对孩子教育方面我们产生了分歧。还有就是吧，我们这2年才出来分开住的嘛，以前就是跟父母住在一起是吧？哦。然后这2年肯定是有一点小矛盾的。他这个人吧，就是很懒，家务什么也不做，下班回家都是玩手机打游戏。我下班也是很晚嘛，就是有时候是9、10点，有时候11、12点才下班。我是每天就是上通班嘛，很忙的，然后下班回去什么也没做，就是肯定有时候回去心情就不好嘛。说他也不愿意，然后。不是结婚12年了吗？是突然变懒的，还是12年一直就这么懒啊？刚开始吧，是跟他父母住在一起，是吧？哦。然后以前都是父母帮着做，是吧？等于你们是跟公公婆婆住在一起的？前几年都是。啊，现在呢？只有这2年是，然后我们都分开住了。这2年就是有自己的房子了，就分开来住了。哦，分开住了，所以他的懒这个毛病就暴露出来了，是这意思吗？是的。其实不是不做家务，只是我做不好而已。就是有一次我想他下班比较晚嘛，我就想帮他分担一点负担，把那个橙色的衣服和那个白色衣服一起洗了。他回来就像骂小孩那样骂我，说我不应该这样洗，而且很严厉的那样子，我觉得很没面子嘛，所以我就不怎么做家务了。然后就是孩子的事嘛，教育小孩子。孩子怎么了？孩子就是跟爷爷奶奶住在一起了吧？啊。就是现在吧，我想把他接回来跟我们一起住，然后自己教育他们，就是这样。然后他不愿意。孩子跟父母生活了这么多年了嘛，他也习惯了父母的那个生活习惯，而且父母也喜欢跟小孩待在一起啊。因为我们刚刚才搬了新家嘛，装修完了房子，跟亲戚朋友借了7、8万的钱嘛，我们就想这2年嘛就攒劲一点，把这7、8万还上了，再把孩子接过来一起住。我是想着吧，他爷爷奶奶带4个小孩是吧？我兄弟怎么不是就俩吗？你就冒4个了呢？我兄弟有2个，也是让我爸爸妈妈再带。你弟弟是吧？啊，我弟弟也是2个。你们真行啊啊！够厉害的。然后就是吧，我就是想跟他父母也减轻一点负担是吧？他也挺辛苦的。我大的那个儿子已经91岁了，明年都12岁，上初中了。我就想把他接过来，然后让自己多看一下他，然后多沟通一下他嘛。我小的那个明年也上小学了。您不同意的最核心的理由是什么呀？因为我们2个下班的时间都不统一嘛，就不能更好的照顾孩子。我想放在父母那边更方便一点照顾孩子嘛。住的离父母有多远啊？我父母就是在我们家对面的那一栋楼。你们的房子怎么会挨得那么近呢？是拆迁回迁吗？对。过去10几年跟父母住在一起，等于是还没拆迁。对。在一个大院里住是吗？现在拆迁了，反而拆出麻烦了，是吧？搬了新楼了，人分开了，其实就几步，从你那儿到父母那儿几分钟啊？5分钟。就这5分钟都不知道把孩子接回家到自己家睡，还搁父母那儿呢。我是一直就想把他接回来的。接呀。就是他不愿意啊，他说。你真的不想接回来？不是不想接过来，我是想这
等这2年我们把我们欠的账还完了，再把孩子接过来。不是跟欠账有什么关系啊？就是我们2个都有稳定的工作嘛，我们现在差了7、8万的欠款嘛，我就想在最近2年我们攒紧一点，把这个账还了，再把孩子接过来，这样就为什么一定要等过2年才接回来呢？就5分钟的路。你指的减轻负担是减轻了哪一块？其实是他想把孩子接过来，但是我就不愿意把孩子接过来，我就想把孩子放在爷爷那里，更好照顾一点嘛。其实我觉得我们2家就挨得不是很远，我觉得这个我下班我可以去看孩子。你们俩谁能给我描述一下你们现在的这个一天的这个生活的作息是什么样的？您来说一下。我们生活作息，我早上8点上班。下午7点左右下班。好，这个我就不细问了。7点钟之后您做什么？就打游戏，每天。打游戏。回爸妈家吃饭，吃完饭打游戏，是这意思吗？吃完回家就打游戏，在床上躺着。回谁家？然后吃完饭都回自己家，他吃完饭就回自己家打游戏。孩子呢？在父母那里啊。好了，这次听明白了。还有就是教育孩子这方面嘛，他也有分歧嘛，也有这种。然后我教育他，就老是骂我。有一次吧，我的那个大儿子嘛，他个儿不是比较矮嘛，比同龄人要矮一些。有时候他听见同学说他喝了那牛奶可以长高，是吧？当时他跟我说了，我就跟他说，我说长高不是光喝牛奶都可以长高的，有很多因素促进长高，比如说多运动啦，还有多吃不挑食啦。还有每个人长高有不同的阶段的是吧？有些是在初中，有些是读书过后然后才长的。过后我听见他奶奶说嘛，他说你儿子每天早上起来都跟我说要喝牛奶，要喝牛奶。然后我听了吧，我都非常生气嘛，不高兴。其实也不是说生他奶奶的气，我就是生我儿子的气吧。为什么你去跟奶奶说了？你这样还是你奶奶觉得我不爱你们似的。好像是苛刻你们很，然后那天我看见我儿子，我就骂了他嘛，他骂我说不该那样说他。这孩子他已经12岁了，他有自己的自尊心，他在超市门口，那小孩都有自尊心嘛。我觉得如果你教育孩子是对的，但是你应该在人少的地方教育孩子啊，或者是在家里面教育孩子啊，这样不是更好吗？这样很容易给他产生一种心理负担的，而且在家里面，他对孩子是很严厉的。这个小孩和几个小朋友一起耍嘛，不小心摔了一跤，叫听到说他妈妈来了，他立马就会站起来看一下后面来人没有，就达到这种程度。哦。他不怎么管教，然后我不管谁管呢？那是不是2个都那样溺爱孩子？以后他长大了怎么得了？是不是啊？所以我才说把孩子放在爷爷那里，这样呢孩子压力也没有那么大。所以核心问题看来还是你们夫妻之间的问题。相当于你们俩在很多问题上达不成共识，是这意思吗？那现在我们听起来无外乎于就是夫妻之间因为孩子的教育问题有冲突和有分歧。第二，现在因为这个过去一直生活在一起，因为搬迁、因为拆迁问题，所以家里分了新的房子了，是这意思吧？是的。然后妻子觉得有条件了，想让自己的2个孩子回到家里来，由他们夫妻来教育。但是丈夫的意思还是要留在爷爷奶奶那儿，因此又发生了分歧和冲突，是吧？是的。然后夫妻双方在这个问题上不能达成共识，他们觉得影响到了他们的夫妻情感，所以今天来到了这儿，对吗？对。大概问题摊在这儿了，应该怎么办？我们听老师的意见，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为什么丈夫一定不要把孩子接回来？因为会打扰了他的亲近游戏时光啊。当孩子如果回到了你们2个人生活的这个空间之下的话，你得辅导他功课，然后得给他洗洗涮涮，准备睡觉，第2天早上起来又得做早点，工作也就繁重起来了。所以现在这种的舒适的环境之下，丈夫当然不想变，那妻子想变，我想到了一个原因。碍于婆媳之间的关系，碍于孝道，碍于我们传统意义上要孝顺老人、孝顺婆婆的这种的面子或者这样的情况，敢怒不敢言，因为有很多的事情是他看不过眼的。我们其实每一个当了妈妈，
做儿媳妇儿的人都会有这样的感受，因为两代人之间对于教育孩子的这个问题上会有分歧，但是有的时候又觉得这是老人在辛苦带着孩子不容易，我们不能过多的去指责或者说表达自己的观点。一定是有一件事情触动到妻子，决定要把孩子带回来。我觉得可能就是牛奶的那个问题。妻子会怎么想？妻子会觉得，好像是他在教唆孩子去跟奶奶要牛奶喝，但实则他没有。但是你说他要不要去直接给孩子买牛奶呢？那我买多少啊？家里面4个孩子，我只给老大买呀。那兄弟的那俩孩子怎么办？喝不着，看着。所以这都是很现实的问题。如果把这些现实的问题都归结在一起，他一定要把孩子接回来的。你们不打破现在的舒适区的话，未来对孩子来说是会有影响的。因为就有研究表明，孩子如果长期跟老人生活在一起，他们的智商、情商、发育水平都会不是说会低啊，是会缓慢。所以不要忙着只顾了还债，低下头来看一看你们现在的生活环境，好吗？好，谢谢。谢谢沙娜老师。来，曲总。因为还债，所以把孩子送到父母家，那都是借口。你们夫妻之间也没有因孩子不在而感情更加深厚啊，没有。去父母家吃完饭回来，你不是说帮着一起做家务，你从来不沾手。他呢又回来的很晚，你们很少有交流，你又喜欢打游戏，完全是一种各自生活的一种状态。现在终于我不知道因为是什么事情，终于让妻子醒悟到了，再这么下去，这个家就完了。为什么？夫妻之间没有任何沟通，我猜想你们的孩子跟你们之间也没有太多的一个情感的交流。虽然隔的只有5分钟的路，虽然只是对面这个距离，但是孩子的心里他怎么想的？是每次父母过来只是看看我，吃顿饭就走了，最亲的是爷爷奶奶。我觉得你们心肠都太硬了，对自己的孩子心肠硬，孩子把你们甚至当成外人。孩子为什么一听到妈妈的声音就站起来？那是怕，不是爱。孩子跟父亲也没有太多的交流，你根本就不会管。对父母也蛮狠的哟。于心何忍？每个人都会辛苦，你们两个的生活可能更加辛苦，因为有你们特定的还债的事儿，有你们工作的时间的长的事儿。但是，该承担的责任必须承担，赶紧把孩子接回来，即使这么短的距离，赶紧把自己做父亲、做丈夫的责任担起来。还债是你们夫妻共同要去做的事情，但是教育孩子不能怕辛苦，否则孩子未来长大当中、成长当中缺失父亲母亲的爱是很可悲的、很可怜的，你知道吗？同时在你们磨合当中，在真正把你们夫妻的这个感情方面再去做一个磨合，你们现在全是逃避，好吗？就这样。好，谢谢曲总。来，白老师。前2天有一个采访问我，就是说，哎呀，白老师，你看你事业生活都平衡的这么好，你怎么平衡的？我说，其实生活
要拿来做什么？只是为了要给儿子买个房子，以后让他结婚？我不太理解。反正我觉得5分钟的万水千山，没有什么比这个更悲伤的事情。所以，如果今天你们再一次给你们的生活做选择的话，请自己去承担那个后果，因为你逃不掉。谢谢。好，谢谢白老师。来，涂老师。就有的时候吧，你就比如说你到邻居家去，你不去自己家，你就去邻居家，看见一个老太太每天这个带着孩子，那起早贪黑的换尿布也好啊，给他把屎把尿也好，喂饭喂菜也罢，然后。我就是希望吧，在以后的日子里，我们有什么事就多商量、多沟通。然后孩子这个事，我是很坚持的，必须接过来，跟我们一起住。希望你考虑一下。我听到这么多老师给我的开导，我觉得我们是应该把孩子接过来一起住。一想我就做错了，对不起。亮灯吧。行了，回去吧，好好想想吧。达成共识了，咱该怎么做呢？回去吧，回去吧。来，请关门啊。
来吧，我们来看这一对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请开门。来，有请我们的小话筒，有请。好，谢谢两位，谢谢。我在这里谢谢几位老师，我们已经认识到自己的错误了，以后回去。我跟你说，你们俩难免孩子回来之后，你们俩之间碰了啊，好好的吧。我们期待着你们1年以后，因为孩子这点事儿再来舞台，我们听听你们俩是怎么打的，那才是真实的生活啊！哎，赶紧把孩子接回来吧，好好教育他们。谢谢你们的爸妈应该啊，好好感谢他们。谢谢你们能来，谢谢庆辉。